同事产后复出工作，高圆圆与赵丽颖的差距很大，这两点就很明显。赵丽颖在去年的时候宣布结婚，让很多的粉丝伤了心，在今年三月的时候生下宝宝，工作的时间也是让网友狠狠地等了一段时间。在前几天的时候，产后复出工作的赵丽颖首次与大家见面，状态还是很不错的，穿着白色的长裙还是非常的好看。但是随后被狠粉也是注意到一些小细节，赵丽颖生过孩子之后也是没有之前那么活泼了，感觉比较的稳重了。高圆圆在女儿满月之后也是复出参加工作，产后的妈妈大概都是一样的，都会有一丝的变化，带给人的感觉还是非常的温暖。高圆圆也是母爱满满，相比于没有生孩子的时候确实有一点的长胖的趋势，